在全国各地多搞几个这样的露营小院，在这个小院待腻了，就可以换到下一个小院待一待，然后把小院作为一个根据地，再开着房车在周边深度旅行。这样的方式不仅玩得舒服，甚至比升级房车还要划算。在小院里的生活，我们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自己做饭吃。今天吃的是湛江的当地特产淡干金鲳鱼，又加上了2根我们老家的香肠。这是最近刚刚入手的大宇的电蒸锅，容量比较大，菜饭一锅就能出。这样做饭不仅省劲方便，也吃得健康。再跟大家汇报